他这边有一个提问，版本喵 I， 他讲的是灯光和距离的关系，包括反差。那这个就是一个那个平方反比嘛，自己百度一下就可以了，因为这是一个比较大的系统。平方反比这个也是很重要，要吃透的一个最基本的理论。现在状态相当放松啊。是吗？相当放松，喝口水，喝口水，咱们喝口水先。哎，水呢？哦，百阳，欧阳，报名链接八月份怎么报名？就微信公众号上面搜索那个庄阳帆工作室，或者微博上面也有庄阳帆工作室，就可以报名。上面有一个微信号。给大人敬茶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哥不要这么客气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吧。继续有，那你先喝口水，先喝口水，不着急。怎么样？那个你们觉得这个和今天的聊天内容够不够干货？够不够干货？来刷包屏，我们看看啊。哎，你看很硬，看到没？哎，我发现一句话啊，嗯，他说你拍这个中国新娘，就是外模嘛，嗯，拍中国新娘这个最初的想法是什么？这儿了，看，嗯 ，TC 双问的啊，嗯，庄神拍中国新娘的最初想法是什么？就当初怎么会有的这个 idea？ 它是一个项目嘛，这个也不是我一个人的 idea， 只不过是当时有一堆这个婚礼圈的婚礼人的一个共同的一个 idea。然后最后执行呢，就是执行的话是每年都是我在拍，今年应该有第六年、第七年了吧？不，我觉得我觉得他这个问题就是问的是当初最早的时候，嗯，因为就是所有人，我觉得对您的印象啊，嗯，最早的时候都是当初看你拍的一些使用老外拍的一些中式的这种。风景啊，或者带着人的那种照片，对，就是这个想法最早是怎么来的？最早的想法，其实没有说一定要用老外或者怎样。其实第一个是反差嘛，对，一个是反差。第二的话就是那个时候可能用老外来拍中式的东西可能还没那么多，现在还可能多一点。就说这个想法是，对，就这个想法只不过说最简单的一个想法就是跟别人做的不一样嘛。就可能当时就像我用哈苏也是这样的，我不是说因为我先知道了哈苏有多好多好多好，所以我再去用哈苏，我只不过说，哎，我想跟别人不一样，所以对这样的话就是可能大部队走这条路，然后你要想说我是不是可以走这边，就是一个另辟蹊径的这么一个想法。对，那么有两种极端的可能，一种就是你可能会比较显眼，因为你这边人少。还有一种的话你可能死得很快。对，那无非就有两种结果。对，就这样子。死得很快已经跟你没关系了。但其实有其实也很艰辛的，其实一路下也很艰辛。肯定很多事儿这个坚持嘛。对，说一下外景自然光和主光光比怎么决定的，就是刚才咱们说到了看景，对，说到了看这个光线方向。其实不要把这个东西想得非常复杂，你一开始如果理论还没有很扎实的情况下，不要去想光比是多少，把它数字化，你可能会混乱。对，对，可能你就很简单的把它当成说自然光，它是一个你的一个辅灯，你把它当成一个辅灯去拍就可以了。或者说最简单，你开始练灯的情况下的话，你就，哎，我平时习惯用自然光拍，在自然光拍的这个参数设定的基础上，你用灯光去做一个非常小的功率的输出。然后去微微补一下，那这样的话质感会有提升，那么你画面也不会过曝。你可以从这个点开始去练习。如果一开始就跳到说，哎，光比应该是多少啊？这样的话就会，第一很深，第二的话你可能很难去实践啊。那么说回我自己在拍的话，那么我最基本的曝光原则就阳光16嘛。那可能我背景我会让它稍微欠一点点，那么人物。再通过灯光让人物是在正常曝光状态下面，这样的话人物会比背景的那个曝光会大那么半个档。对，那么这样的话就人物是画面里面最跳的一个部分。那么这个是风景人像，很多人都会这么拍。那我也是这么拍，我没有说用什么奇怪的啊，或者很高科技的东西去拍，并没有。对，所以还是回到原来的理论的东西。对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的。现在换了电池之后画面歪了，留白太大了。